精彩的越野车特技表演为这项公益活动揭开序幕。为了让弱势民众也能开心过中秋，基隆邮局在 iYou Go 平台募集知名月饼送爱款礼盒，结果获得民众热烈回响，共募集到329盒，将由基隆家福中心转交给受辅助家庭。基隆邮局为了关怀弱势的家族，那善尽企业社会的责任，值此中秋佳节即将到来之际，特别将是iYou Go平台募集到的维乐山丘的爱心礼盒329盒，要转赠给弱势家庭。在此要特别感谢基隆家福中心，他将爱心的物资分享给真正有需要的人。对于基隆邮局方面的爱心，基隆家福中心相当感谢，让经济弱势的家庭也能感受到中秋月圆人团圆的幸福。非常感谢基隆邮局，他们每年其实逢年过节都有来帮忙我们一些家庭，能够增加一些过年的氛围。尤其在今年这个中秋节呢，是在好几个月之前就告诉我们了，他们来募集一些这个月饼，然后让我们的孩子跟家庭也能够吃到圆圆满满，然后也能够过一个好期。我们这次应该会发给我们的家庭将近600户，好，将近600户的这个孩子都能够分享到这样的这个大众社会大众的一个爱心。基隆邮局方面另外也与台湾邮政协会一同捐赠月饼礼盒及趴趴枕给照顾独居长者及街头上无家者的华山与仁安两大社福机构，在进行转交。活动最后由邮务室骑乘电动摩托车从国门广场出发，将部分爱心物资直接送到独居长者和弱势家庭手上，让今年的中秋节充满了爱与关怀。记者张启腾，基隆报道。